我们现在来到了万峰湖，这个万峰湖呢是人工湖，在珠江三游呢建了这个水电站之后呢，把这些山水引到这里来，就形成了这个人工湖。那在湖上面呢，就有上千个全岛或者是半岛的，所以就叫做万峰湖。至狮峰镇，船的游客提醒：我就是水上楼了，2人。带小孩的游客，请看护好你的小孩，不要让其开爬。请注意行车安全，做到不关心，关心。这个地方有位置吗？旅游码头出发，经过红车水上石林、红车码头、吉隆岛到小三峡，从小三峡呢再返回到我们的旅游码头，也就是我们刚刚登船的这个地方。全程都是不下船不停靠的，我们全程都是在船上游览的哈。在正式游览开始之前呢，为大家做几点乘船须知，大家认真听，听完之后呢，有想要上去的拍照的。上去2楼看了一些景色，赶快就跑下来了，因为实在太聒噪了。但是这里的风景真的很美，去前面看一下。江海之畔，白衣天使结伴，治病救人，使命心中挂牵。每一声号角都是情的呼唤，圭亚那大地，到处明媚春天。带着希望穿越万水千山，一道如光照亮天涯路远。每一次诊断都是爱的展现，每一个微笑温暖溢过心田。男童儿园，爱心在蔓延。医疗援助，光芒闪耀天边。读完卷书，世界大同可见。行万里路，依着人心共勉。男童儿园，爱心在蔓延，不死奉献，书写新的诗篇。翻越高山，情谊永不改变。可以吗？放紧了，等它转了，放紧了，放桌子上呢，这是转了，放桌子上呢，圆圆的，哎。
都可以的，没有问题的嘛。啊，还是要走过去一点。啊，够位吗？啊？已经安怎么排了。不够远？再稍微挪动一下啊。少一个月。小位置吗？啊，小位置吗？至少。餐厅的墙面种的都是新鲜的花，是真的花草哎。这个园区里面是栽培兰花的，而且这里的兰花是拿奖的哦。三菜一汤，维持生命。幸福树，请问你是边境来的？我是 KL 啊。